近来天气酷热难挡，就连位于山打跟西碧洛人员庇护中心的人员也抵挡不了炎热，跑到邻近的雨林发展中心咖啡厅冰箱，为自己拿冰饮来消暑。沙巴森林局副管理员亚瑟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这一幕幽默场景，并开玩笑说，这支人员吃霸王餐后就离开了。据了解，这不是这支聪明的人员第一次造访咖啡厅，不过这一次他还顺手拿走了一些食物。这支被命名为布吉的雄性人员已经成为当地的小明星了。